这个屌东西坏了，在 4S 店4万多块钱，将近5万块钱，奔驰4S 店的价格啊！这个车主呢，开起来开出了飞机的感觉，整个车嗡嗡的响，但不是说像飞机那么快，而是说像飞机那么吵。这台车呢，平时有时候在我们这里保养，有时候不在我们这里保养，车主也不大要好，什么都不管。这个东西呢，差速汽油呢，以前跟他说过了，定期要更换，他说无所谓。那现在出问题了吧？吃苦头了吧？4万多块钱，你换还是不换？我让人查了一下 4S 店的价格啊，前差速器 4S 店进价3万多，4S 店的出库价4万多，而且这个还不包含工时费啊，还没有包含差速汽油。那如果全部弄进去的话，会不会要4万多，将近5万呢？这是一台开起来能开出飞机的感觉的奔驰，不是说它飞得有多快，不是说它飞得有多低，而是它的声音像飞机，嗡。右前轮轴承，然后呢，差速器里面的轴承，左前轮轴承都响。只要你原地转轮子啊，原地转轮子，架起来给它原地转，都能听到很明显的声音。这里有，这里有，这里也有。用手转，你说能转出多快的转速来？它都能听出声音来。我先用手摇一下，感觉轴承很干涩，有颗粒感。用手摇起来，里面都有这种感觉，有那种沙粒的感觉。都不用看了，看到没有？内圈都已经脱离层了，看到没有？都这么大的矿量了，没声音才怪呢。那个轴承还不是最重要的，重要的是这个前差速器的轴承，摇一下。来转一下。真的，你这转也转不出来的。其他的呢？其他几个轴承呢？这个有声音吗？听到没有？可能视频里面不是很清楚啊，现场听就很明显。练那个水电的啊。哎，我们店里的图哥啊，原来是修大货车的，敲这个轴承老有经验了。图哥啊，对待女孩子不能这么粗鲁的啊。来，想取出主动锥齿轮的螺母，还有一个轴承啊，不要忘记。用我们自己家的风炮死活打不出来，只能跑出去找外援了。我们打不出来，找阿亮那个电风炮打出来了是吧？他那个电风炮什么牌子？记住，我们也去买一个。把这个砸下去，一锤子。来，不要伤到螺纹啊！用工具。啊，拿出来吧，然后把那个轴承跟油封的型号告诉我。我压不住车。来，这个轴承我看一下型号，擦亮一点，我看一下型号。这磨掉了吧？这个轴承看到没有？面积磨掉了吧？所以嘎啦嘎啦声响啊，这个才是主要原因啊，是不是？把里面给它洗干净，这家伙原来也不换油的啊，按理说6万公里要换一次，这大哥从来都不换的，所以说才会导致损坏。这次洗干净以后，新的齿轮油加回去，你要再这样搞，下次还坏，下次我就不给你修了，换总成了啊，4万多块钱。哎，轴承到了，轴承到了，一个一个上，赶紧上，来压。这个呢，压轴承的内圈啊，不能压外圈，要压废掉的，压内圈压到底。马上让胖子给我做一个工具啊，抽一个圆环出来，拿来压这个东西。这两个是前轮轴承，来转两下，钟哥，是不是很丝滑了？里面没有那种颗粒感，对吧？啊，装的时候这个磁圈不要搞坏啊。咱们这边工具啊还在做，先把这个前轮轴承先装掉啊。这台奔驰的大哥也是不大要好的那种啊，他要不是说这个声音实在太响，他没法开了，他都不会来搞。这个前轮轴承呢用 FAG 的就可以了，原厂配套的啊，都是国际大品牌，不会有差的东西。我们这里不用烂货。运气特别好，去胖子那里捡了一根钢管，套上去看看，这尺寸刚刚好，你看，刚刚好压到内圈，车都不用车了，白捡一根上，拿了一根这么长的一根啊，尺寸刚刚好，刚好拿来压下巴。那玩意确实紧啊，感觉嘎嘣嘎嘣的。到底了吗？到底了吗？这个里面的滚针已经给它放进去了是吧？对。还给它涂了硅脂啊。对。它靠润滑油润滑的呀，兄弟啊。3个油封啊，3个油封。油封呢一般是不会坏的，主要是拆过一次性的，那必须得换掉。正常情况下这油封很少漏。怎么还在压？反面的那个轴承啊，壳体要套进去，轴要先塞进去，底下用东西给它垫的啊，垫着以后从上往下压下去，压吧。所以搞这个差速器啊，原厂不提供的啊，只有我们给你这样搞搞。然后呢，轴承压到位了啊，这个可以转了。主要异响就是这些轴承发出来的。如果你齿轮油按时换，不至于说会这么快坏。内圈上先抹点硅脂润滑一下啊，干擦会疼的，要做好前奏。花键没对准，
对，可以了。稍微先挤点油进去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然后把它套上去，转动一下，松紧度要合适啊。如果太紧的话，会导致轴承提前磨损；太松的话，间隙太大会有异响。像这样的松紧度呢，差不多。打胶啊，面一样洗干净。胶水呢，我们用的是菲比的胶水，黑胶，耐高温的，绝对没有问题。卡簧上去啊，这边单边是有卡簧的，不要忘记啊。最后一个油封啊，直接上去。差速汽油6万公里必须更换啊，这必须更换。谁告诉你们差速汽油这辈子都不用换的？我们用的是80W-90的嘉实多的差速汽油。这个车呢，1升肯定是不够的，可能得要1升半到2升的样子。6万公里换一次啊，6万公里换一次，我说的。发动机里面还挺干净的啊，机油一直在我们这里换的，但是呢，它只换机油，最多换几个滤芯，其他有问题啥都不搞。凸轮轴位置传感器啊，总共4个，单边2个全换掉了，不是说功能失效了，被机油击穿了，漏油了。来，这发动机里面都这么脏的，这大哥不洗车的是吧？等下弄完以后，开去给他清洗一下啊。这个车弄好了要改头换面，对不对？要有良好的用车习惯，是不是？反正我们本地的客户很多都是这样的，因为都是开小企业的老板嘛，平时也很忙啊，没有时间搞这些东西，反正车子轮子能滚就行，里面都是灰啊，今天给它搞干净。出去试车喽，对面是英皇国际，已经倒闭了，小姐姐是没有啦，没啥好看的，看我修车呗。现在没声音了吧？原来是这个速度就已经开始很响了，对吧？动力就有啊，那这样岂不是又给它升了好几个 W？ 等一下开去给它洗一下啊。可以了啊，抖了开始，我操，声音没了，车子开始抖了，发动机故障灯亮了，这抖动是啥情况啊？图漏气了啊，漏气了是吧？那搞定就行了。这台大奔 ML350，5万块钱的活被我们干成了几 K， 看来我们确实是发不了财。但是我们修车秉承一个原则，能修就不给你换，但是让你换的是必须换的，是厂家没有给我们留下修的余地。所以大家以后不要再叫我们是换件工，如果谁再说我们是换件工，我就跟他急。那这台车子呢，回去以后好好保养，那一直在我们这里保养，机油肯定是没问题的。以后呢，底盘上有什么东西坏了，我让你换，你就相信我，对吧？该换就换，我不是说故意为了挣你的钱，明明好的给你说成不好的，连几万块钱的活都给你修成几千块钱，你还有什么好不相信我的呢？好了，这一期就到这里，点击一下关注，爱菜熊猫。修烧机油不迷路，哎呀呀，好了啊，完美交车，记得车开去给它洗一下啊，开到前面去清洗洗一下。